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和大家分享的是中西合璧的做法，用烤箱轻松搞定一顿四合一丰盛晚餐。蜜桃三文鱼配干烙蒜香土豆、烤菜花和沙拉。一磅三文鱼，先用半茶匙盐和胡椒把三文鱼腌一下，把四面都抹匀，注意盐一共是半茶匙。接下来要放的一些调料里边还是有盐的，准备一个玻璃烤盘，表面撒上油，如果是金属烤盘就最好垫上烤盘纸。两磅的红皮小土豆切成两半，用水煮7到8分钟，煮好以后撒上1/4茶匙的盐，半杯意大利干烙，5瓣切碎的蒜，1汤匙 Cajun 是美国南部地区最有代表性的调料，2汤匙橄榄油，再撒上适量的胡椒，拌均匀以后，皮朝上，面朝下摆放，菜花洗净，放入盘中，加入1/2汤匙盐，撒入1汤匙的蒜粉，适量的花椒粉，1汤匙香油，适量的辣椒粉，然后拌匀备用。下面要准备三文鱼酱料，2汤匙芥末，2汤匙蜂蜜，2瓣切碎的蒜末，1/2茶匙料酒，1/2茶匙酱油，拌匀以后均匀的撒在三文鱼的表面。如果您喜欢这道菜，就在下面点个赞，同时订阅我们的频道吧，更多的好菜还在制作中。这是切碎的核桃，均匀的撒在表面，这是这道菜的亮点之一。三文鱼被这些调料紧紧的包裹住，烤出来特别鲜嫩，一点都不干。烤箱提前预热400度，土豆放在最底层，菜花放在中层，三文鱼放在最上层，开始定时15分钟。下面开始做沙拉，撒入少量的盐和胡椒，再倒入适量的意大利黑醋，最后再加适量的橄榄油，拌匀。15分钟，三文鱼就好了。同时要把土豆也拿出来，土豆都需要翻个面，再重新放入烤箱。5分钟以后取出菜花，土豆再烤5分钟。这份烤箱版的丰盛晚餐就准备好了。您喜欢吗？这一期您一下了解了4道菜，这么搭配起来特别好吃。欢迎留言，喜欢您就点一下下方的订阅，感谢您的支持，上师厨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